我想对有这个难得的机会在上海与大家相聚表示感谢，见到你们中的许多人并与你们交流令我深受启发，感谢你们的热情，也感谢你们使这个活动获得了巨大的成功。是的，我迫不及待地想在未来的 KubeCon、CloudNativeCon 上见到你们所有的人。我对你们所有人参加主题演讲表示深深的感谢，并且再次对所有的演讲者和我们的赞助商表示感谢，因为没有他们，这个活动就无法举行。祝你们在会议的最后一天过得愉快，我们期待下一次再见。分会场的活动呢，将在上午的11点正式开始。好，谢谢。谢谢大家。